下午一点开会，迟到罚款500元。哎呀妈，这只剩半个点了，点个汉堡店吧一口吧。10分钟后，啊，天天嚷嚷着减肥，还搁这吃垃圾食品。你好，有肉有菜，荤素搭配，为啥还说汉堡是垃圾食品？这肉是油炸的，再看这，你还加了沙拉酱和芝士片，脂肪多，热量高，吃完还不胖死你？那这菜肯定是健康的吧？确实健康，但是太少了。这还少？平时我都不吃这破玩意儿。这一片生菜也就5克，中国居民膳食指南建议每天至少吃300克蔬菜。那我多加点不就完了？废话真多。等等，你加的生菜是浅色蔬菜，营养价值不如深色蔬菜。有啥区别啊？像深绿、深红、深紫色的蔬菜都是深色蔬菜，它们的营养比浅色蔬菜多，所以你每天吃的蔬菜里，深色、浅色最好各占一半。我吃这个破面包了，不吃它就行了吧？等等，这面包是精白面做的，维生素和膳食纤维含量低，比全麦面包有营养，所以汉堡才被称为垃圾食品。那我咋办呀？又是给我的最桌的菜了，我吃汉堡是为了省时间，啥也不能。瞎叨叨，你可以选择稍微健康点的汉堡啊，油炸肉换成热量稍微低一点的煎烤肉，不加芝士和沙拉酱。不加，快点的吧，开会迟到要扣工资了。再点一份有深色有浅色的蔬菜沙拉。点，然后呢？然后吃。